阴阳之道，一向一背；天地之道，一生一降。今日就拿你这毛贼喂喂我的阴阳鱼儿。嗯，这渣子真不知礼数，弄这么条小鱼儿，还不够请咱吃饭的。
红孩儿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眼里这地府天翻，不过是人家案板上一碗冷饭。这次溜了，老朱才刚打了个盹儿，少小丹童这等猖狂，以前也是个清白出身，说起来都是大师兄造的孽，命不好就罢了，又爱上了不该爱的人。你从这边上去看看有无通路，我再去四处找寻找寻，老娘虽然跑了，难说宝贝还在山内。